女生打呼就跟公鸡打鸣的原理是一样的，就是都能让一个男人瞬间清醒。前几天因为进了决赛了嘛，我就很开心，就想说叫几个朋友去喝酒庆祝一下，然后我就喝的有点多，结果就有一个我特别喜欢的男生送我回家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第二天的时候，我就衣着整齐的独自在床上醒来。然后我就给那个男的打电话，我说，首先是这样的，我非常敬重你的人品啊，我说以后你在我心目中就是一个大写的人了啊，但是我依然想问你 ，Why？What happened? What's wrong with you？ 他也很诚恳，他说我本来也想了说要不要来留下照顾你，毕竟你喝了那么多，你知道吧？我感觉你要睡着了吐了再把自己呛死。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没过几分钟你就开始打呼了，而且你越打声音越打声音，我觉得这么粗壮的喉咙，应该是呛不着了。